大家好，我是小泽。今天我们一起来写一下成语啊，成语视频跟往期一样，来写一下"仁者不忧"这四字。这笔是带点弧形的，也可以直直下来。这像这种就直直的。往左顿一下，这个收笔不难。这一个人字呢，像这两个横笔，这一笔的顿笔呢没有什么起伏变化，但是这笔的话就比较靠下一点，所以这里的顿点有点大，这里的话倒没什么变化。者字需要注意的就是，它的中心点问题。这一笔是它中心点的参考线，所以你这一个下面这个日字这个结构呢，也不能写偏了，不能写歪了。我看很多人会写歪了。还有就是这个横笔的话，它是带点弧形的，相对来说的话比较偏平一点。横笔短，横笔斜，长横平都是这个样子的，基本上。那么还有就是这个撇笔。你要保持一个很稳的这样运笔的一个过程呢，其实它需要你就是毛笔一定要熟能生巧。如果是刚学书法的话，会写的抖抖抖，会抖到这边，又是抖到这边，这是个控笔的问题。写不好的书友呢，就要加强练习就行了。往左边顿，这一竖比较笔直。这一笔呢不算点笔，算反捺。这一笔呢，这里没有什么起伏变化，这一笔呢它稍稍鼓起来，它是形成，如果按照比较概念化的话，就是一个三角形，一个三角形，这样子。当然它是比较。圆的一个三角形来的，它大概是这个样子。来写一下最后一个字，优。这个"忧"字，知道是哪个"忧"吗？是这个"忧"，很多人他认不出来。那他古代这种繁体字是这样写的。这一整个字当中呢，要注意的就是要记得压缩。比如上面这个部分，我们会联想到这个"下"字，我们"下"字的话就不会压缩的那么紧嘛。但是它是作为一个繁体字的话，你不压紧的话，下面这里呢就没办法写的那么从容了。因为你这里靠这里压缩，然后下面才可以写得长一点嘛，所以你这一块一定要结构一定要分布好。这里是短的，这段长度、高度，这是长的，从这个分界线开始。
所有的横笔你看就压得很紧，间隙没有那么多是吧，这再加个心字，心字也写得很小，那么往这边的话就开始伸张出来，它这里开始扩出来了，上面这个部分还是偏瘦一点的，然后往这边扩张出来，它是这样一个结构来的。哎，那么我们这四个字呢，仁者不忧，我们就写到这里，感谢各位书友的在线观看，我们下期呢不见不散。